先说这个编译正则表达式啊，准确来说就叫编译一个正则表达式啊。那么随便往前面看一个简单的，好演示好吧？简单的就这个吧。不对，这怎么好像少了一些东西啊？引号怎么没了都？行，算了，就随便写个。把这个注释掉，然后还是用这个，好吧？就用这个字符串。好，那下面来看，假如啊，我们知道，首先我们知道 Python 的是一个，首先是一个解释性的语言，它是不是一行一行读，读一行去把它变成字节码呀，变成二进制，然后再给到那个 Python 的解释器去解释啊？因为计算机只认识这个嘛。啊，所以说你如果有这样一个场景，你拿了很多文件，比如说一点 txt，然后刚定，二，然后呢三、四，好，这里边都有一些内容你要去匹配的模式，并且找到这每个文件里边所有的数字，每一行的数字是不是用杠 d 去？加就是这拿啊，连续的数字啊，连续的数字，好，连续的数字，那这里边要匹配，这里边读完之后每一行是不是也要匹配？这里边是不是读完每一行是不是也要匹配啊？这样的话，你如果是用这种方式，比如说，re 点 find all 斜杠 d 加进行匹配是吧？比如说你的 target 这个目标 target， fail。其实是字符串是吧？你一个文件里有可能有很多行，那并且这么多文件呢都要进行匹配，对吧？那你每次这是不是这我们敲的是不是普通的文本啊？它每次都会把这个东西呢给编译一下，然后再去这里匹配，编译一下再去匹配，每次执行是不是都要这么干？是这意思吧？比如说 for len in open， 然后呢一点 txt 是吧？咱们是不是拿到它个？拿到它之后，这是不是读里边文件每一行内容啊？是不是都可以读啊？都可以循环啊！循环之后呢，你从哪儿进行匹配呢 ？line 对吧 ？line 从这每一行循环一行文件里边一行呢匹配一下，循环这里边每一行呢进行匹配一下，那每次都要编译一下，这会稍微有点浪费资源。所以说现在有一个把这个直接编译好。你直接拿那个编译的东西，你不用编译了，叫 re 点 complete， 然后呢，这个你要编译的这个表达式放到这儿，表达式放到这儿，好，表达式放这儿之后呢，它会返回一个编译好的一个对象，编译好的一个对象。我来看看它 ，rep， 这不是编译好了一个对象啊？你如果想找一些东西，怎么用的呢 ？rep 这个点它有各种方法，看见没有 ？find out split search match summer 什么 group 这一大堆啊，你都可以弄啊。是不是我们之前学的这些东西？这之前呢？这几个，比如说我们要找现在是所有数字是吧？你看这里不是直接给你加了一个这东西啊？你如果加上一个 r， 就不会加了，直接原原本本的是那 r。哎，也是，他没有，他只是表示方法只是一样啊，也不管他，不管他啊，只是我们想象是这样，其实他内部不是这样那样弄的。好。你知道这个是原字符就行了啊。好，那现在来看点儿，比如说我们从哪匹配，就是这个是吧？匹配数字是吧？匹配数字点儿 find all， 你要这时候你要传的是目标的那个 string， 就是 target tag 是吧 ？tag
tag， 从这儿找，找完之后呢，返回一个对象，这个是已经导到的结果 print r， find r 是不是列表？啊、嗯，列表，这不是所有数字都拿到，可以吗？好，比如说还有直接 print repobg 点 match 能不能匹配到？匹配不到 ，search 能，因为前面没有数字是吧？然后呢，点 match， 然后呢，这是 tag， 好，这是呢也会返回这样一个对象。你想得到它，是不是得调它的 group 啊？啊、，group dict 没有啊？我们没有进行分组，表达式还是在这里。你想分组进行分组，在这儿写，在这写，好吧？好，这是不是难道一个啊？这没问题吧？好，调用其他的东西都一样，这就是编译正则啊，编译正则，好吧？好，下面我们看常用正则，匹配 IP 啊，还有匹配手机号。当然手机号现在又开了很多网段是吧，你自己看一下都行了。咱们直接不是讲正则表达式，而是讲什么，讲这个我们 Python 怎么用正则的啊。好，先给你说这个啊，这个你知道贪婪模式和非贪婪模式不？你看这里，对，有多少我是不是都拿过来啊？你看这个啊，这是 A 点星点 B， 就是 A 开头 B 结尾是吧，中间所有都拿过来是吧，中间是不是有已经有个 B 了，其实到这儿是不是已经匹配完了是吧，但是如果这就是默认都是贪婪模式，如果后边还有 B 我都给它拿过来，我都给他拿过来，甚至你写多少个都行，多少都行，他都给他拿过来，都给他拿过来，看见没有？只要能匹配的都给他拿过来。什么叫非贪婪呢？就是都只匹配一次，多了不要，多了不要。和大家都一样啊，和大家都一样。这个模式怎么匹配呢？写个问号就行了，这星号后边写个问号就 OK 了。你看这是只匹配了一个，后边我是不是不要了？这就是非贪婪模式，好吧？非贪婪模式，其实你要仔细分析这个原理也能分析出来。点首先任一个字符是吧？星是任零到多个字符是吧？是吧？啊，一起就是任意字符，对吧？啊，任意字符。那这个问号是不是重复前一个字符的零到一次吧？来看看，前一字符的零到一次。好，那前一个字符是什么呀？是什么都行吧？总而言之什么用？总而言之，它是以 B 结尾，对吧？啊，从这匹配找它，直接找到之后，一能不能代表这个所有？这行，啊行好，它一次一次往上来，一个可以直接能匹配上是吧？那这个 B 这后边我是不是不匹配了？就结束了。那如果非贪婪模式，点星所有的，你找到 B 之后呢，那后边二是不是也算是匹配的结果？啊也算，所以这是重复多个之后呢？这只是前一次啊，一次 ，OK， 这就是贪婪和非贪婪模式，好吧？对。好了，没了啊，下边是扩展的，你自己看看吧。好吧，扩展的可以忽略大小写什么玩意儿，最后一个还可以加一个标识啊，标识 ，re 点这个标识加哪儿呢？我给你写着，你看是不是在这儿啊？在这儿，在这儿啊。我们 search 这是匹配模式，这是匹配目标字符，最后加一个标识，你可以让它忽略大小写，不光这有这一个啊，忽略大小写是最常用的，我只是跟你说了。好了，没了。